新闻首先要来关心嘉义县的消息。嘉义县五星级咖啡进军奥克纳瓦，县长翁章良率领通过五星认证的咖啡专坑前往奥克纳瓦纳霸首里程，举办五星县长甲五星咖啡专坑的奥克纳瓦分享会。现场超过百位的日本咖啡师、采工商甲精品咖啡的喜爱者，体验来自台湾嘉义县产地风味场面老热。该县首创全台举办咖啡专项规范，五星级咖啡专项认证经过监管确认、订单管理、国内外相关认验证、咖啡培植、生产甲加工场域外部环境安全甲卫生管理等等六项审核标准，通过专项规范甲管理测验，最终遴选成为五星级咖啡专项。县长翁章良表示，该县位于北回归线经过黄金生产地带，咖啡种植伫阿里山山脉上，日夜温差变化大的自然环境，果实生产速度较缓慢，产出的咖啡果实厚实，收掉上美好的精华。我在十几年前来过冲绳，那我知道冲绳在疫情之前呢，大概有900多家咖啡厅，那现在大概有600多家。那冲绳是一个国际性的旅游的圣地，所以在这边的游客非常的多，所以我们希望有机会嘉义的咖啡可以到这边这么多的咖啡厅来跟全世界的人分享。我希望我们嘉义的咖啡，那不管是我们的研豆，那过来跟这边的烘焙的师傅合作，那一起来推出产品，或者是我们阿里山的咖啡，那直接来跟这边的咖啡厅那合作，那可以在冲绳的咖啡厅可以喝到阿里山的咖啡。因为我知道冲绳这边有全世界最好的烘焙师傅，所以我们的研豆如果能够跟这边的烘焙师傅合作，也可能是一种方式。那我们希望用咖啡当作在冲绳的起点，那嘉义还有很多好的农产品跟加工品，那我们陆陆续续，那我们希望跟这边的业者合作，那可以把嘉义好的东西正式推到冲绳这边来。所以我们也把这次 NHK 的爱玉在戏剧非常大家喜欢看的浪漫这个剧我里面讲到的爱玉，我们也把爱玉带到冲绳来了。交流分享会当中，台湾咖啡品质深受日本肯定。在安管长的见证之下，一般社团法人冲绳咖啡协会以及嘉义县咖啡产业发展协会共同签署贸易合作备忘录，协助台湾农产扩展外销通路。另外，翁章良也特别拜会冲绳县副知事赵乌义时，介绍嘉义县的农产以及阿里山观光文化方面有丰富的元素，欢迎冲绳县访问团到嘉义参访，也期盼两方成为长期稳定贸易合作关系，和台日的关系更加紧密。新新闻中来是嘉义县采访报道。这家超市就是他的，我们的牛奶凤梨这次叫做夏之雪，卖得非常好。牛奶凤梨特别难照顾，它是一在凤梨里面比较难养成的品种，在嘉义刚好在市中，所以牛奶凤梨变成嘉义非常重要的特有种的产品。台湾的农民很辛苦，我们把最好的水果带到日本来，希望大家喜欢。台湾嘉义 ，Pineapple， OK， it's good， ありがとう，美味しい美味しい。まあこういうのを買って、お店のフルーツで出して、まあ山口の人でもね、味わっていただければなと思って。では
はこのパイナップルを多く生産している萩県の知事大勝良さんにお話を伺いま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尤其夏天把它冰一冰以后再吃更好吃。食べやすいです。またあのパインって繊維があるイメージだったんですけど全然繊維がなくて美味しいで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美味しい。食べてよ。